家人们好，欢迎回到玉丽疗房的频道。今天带给大家一套6660 Empress Avenue。你看看，半分钟就能够走到这个英法双语的小学，位于著名的 Upper Deer Lake 社区。社区的环境呢非常优美，即使是门口的这条街都是非常的优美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套房子吧。这个院子呢是有一个非常漂亮的铁艺栏杆的栅栏。这个房子呢是2100多尺，4个卧室，4个卫生间。现在的要价简直是不要太香啊，比前年最高价位低了30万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来看一看呢？我们进到屋内欣赏一下吧。进门呢就是一个挑空，那这个挑空呢给人充足的一个空间感，然后很宽敞的一个客厅，燃气灶的这种壁炉，全屋地暖，所以你走的每一步脚底都会热乎乎的。客厅紧挨着我们宽敞的一个餐厅，那与餐厅相对的呢是它的半卫。半卫的旁边呢就是并排的洗衣机与干衣机。再欣赏一下这个客厅加上餐厅的位置。现在我们来到的是它的厨房，厨房非常宽敞，有很多的收纳空间，我们的燃气灶，还有水池、中央岛台以及宽大的冰箱，还有 built-in 的微波炉以及烤箱。在这里做饭那简直是一种享受。那看到的这个隔断呢，是因为屋主在家办公，所以他们做了一个隔断，但是这个隔断是做了很好的隔音处理。如果说是你想把这一部分出租也是可以的，因为这边还有卧室，也有全卫，加上一个厨房，您就可以进行出租了。这个里边呢是有水池，有洗衣机，也可以把它用作卧室，或者是用作厨房，都是可以。从这里呢可以到后院去，我们看它的后院都进行了一个硬化，孩子在这里玩耍那是非常的舒适。后面呢还有一个单车库，还有一个停车位。那1楼看完了，我们上到2楼来看一下吧。这个呢挑空，你看还有两个窗户，给这个中间的部分呢带来很多很多的光亮。那上来先看到的是我们宽敞的主卧，这个主卧放 king size 的床，不要太舒适啊。然后还有这个飘窗，这个飘窗呢我真的是非常喜欢，在这里可以看看书，看看手机，打打游戏都很好。Walk-in closet， 这个是主卧卫生间。那么这么宽敞的主卧是不是您的最爱呢？看完主卧了，我们再看看2个次卧。这一个呢是它的次卧卫生间。这个是它的新风系统，还有一些杂物储存的地方。这个是我们的次卧，2个次卧呢都可以放得下 queen size 的床。从这里呢可以走到一个宽敞的一个大阳台。它每一个卧室呢都有一个飘窗，不知道您注意到了吗？那我们来看看它这个宽大的露台，在这里边呢您可以放您的室外的沙发，放一个遮阳伞，可以在这里欣赏夏日的享受夏日的时光，可以赏雪赏雨都是可以的。那对于这样一套房子，您是不是喜欢呢？有没有心动呢？Google 的估值198万到208万，而我们只要184万9，感兴趣吗？
欢迎与我联系。